今天的英超好看呀，阿森纳终于是赢了纽卡斯尔，而曼城在足总杯半决赛果然是轮换，差点输了，但最终是2-1逆转了南安普顿进入决赛。还有大家最关注的是托特纳姆热刺能不能保级？最关键的一场，他们客场1-0小胜了狼队，拿到了关键3分。还有利物浦队在赛季末状态持续火爆，3-1拿下了水晶宫。咱们先看阿森纳，因为现在最重要的还是他们和曼城之间谁才能拿到今年的联赛冠军。今天连铁人大米先生赖斯都顶不住了，他本场比赛17次丢失球权，地面对抗5次，只有1次胜出，尝试长传7次，也只有3次成功，而尝试传中3次全部失败。这说明阿森纳的战神也终于累了，就算铁打的身子也累坏了。这也反映出阿尔特塔平时的战术，明明有一个诺尔高，却从来不用，现在到了冲刺阶段更不敢用。那么这样一个轮换替补，如果不用，那买来干嘛？纯粹摆设嘛。所以就只能祈祷赖斯千万不要受伤。现在巴塞罗那、皇家马德里受伤的球星太多了，还有球迷在留言区评论，明明英超更激烈，赛程更紧，为什么英超的球星反而没有皇马和巴萨受伤那么多？这确实是个问题，我们就希望赖斯千万要保持健康。今天夏天还有英格兰的世界杯呀。另外不只是他，阿森纳的中锋泽凯赖什本场也是只有1次射门，却0脚射正，空中对抗5次全部失败，好在地面对抗3次胜出2次。泽凯赖什的表现真的抽象，今天有一个反击，明明右脚外脚被轻轻那么一送就完事儿了，可泽凯赖什非要自己多带一步，最后想用左脚传，然后被后卫断掉。但凡如果多扣一下，换了右脚推过去也是单刀，可泽凯赖什在英超啊，无论哪个后卫防他就是扣不过去。今天过来在这个 Montreal 的美国大联盟的 CF Montreal 踢对踢第一场对方好像是12年出生的孩子和13年出生的孩子组的队，打了3节，现在我们好像是8-1还是9-1领先。Weston 第一节打主力，打满第一节的主力。好的，朋友们，老朋友都知道，老 K 的视频必须要看到最后，总会有福利。今天在蒙特利尔陪儿子踢球，所以感谢大家的支持，感谢您的点赞，也感谢您的评论。所以感谢大家的支持，也感谢您的订阅，感谢大家的点赞、评论、热推和分享。咱们继续。所以看了今天这场比赛，老 K 真想给主教练阿尔特塔评反，有时候真觉得是球员的问题。像泽凯赖什，什么时候脚底才能不拌蒜？什么时候才能跑对位置？最后的那个单刀横传呀，真的让人不忍直视。既没有速度，也没有护球能力，而且还没有前锋的嗅觉。虽然今天是替补打了56分钟，但这么笨重的一个球员跟队友完全不来电，根本就不会跑位。还有厄德高，有时候踢得好一场，有时候又像今天这样，看起来好像把节奏控得明明白白，实际上全是无效的传导。厄德高这个球员呀，如果不上场，咱们总感觉阿森纳前面少了点串联，但如果他上了场，就光看见他给对面在串联。就这个球员在场上确实能提升阿森纳进攻的下限，但不能保证进攻的上限。牛的时候有时候是真牛，可惜状态太不稳定。看厄德高传反击球，球迷真的要气到吐血。看起来在场上真的很忙，实际上他可能自己都不知道自己在忙什么。像回撤接球，顶尖的中场球员总是接球后自己盘带突到中前场，再分弱侧或者自己单干。差一点的中场球员就传弱侧，或者和队友打2过1把球摘出去。再差一点的中场球员可以大脚找前锋化解自己后防压力。可是厄德高的回撤接球屡屡传球给自己的中后卫，这叫什么回撤接球啊？每次反击机会他拿球总是习惯性的多带2下，可自己又过不了人，浪费了快速反击的时间。每呀，厄德高给队友传那种刀山球倒很有一手。作为阿森纳前场的大核心，传球根本不会分弱侧，每次不管队友周围有几个防守队员，总是把球往那儿传。老 K 说过很多次，控球的目的是吸引更多的对方防守注意力，让队友成为自由人，再把球传给自由人的队友。厄德高的组织跟这个完全不沾边，进攻一脚传球的时候，许多时候就是照着前面胡乱的来一个挑球，队友如果抢到了，那是传得好；抢不到，那是队友没有跑好。而且厄德高的天残脚，右脚是传不了球的，只能做支撑用，不管怎么着都得倒到自己的左脚，再抬头看2眼，然后再传。真的太经典了，晃晃悠悠从中场跑回来，向队友伸手要球，然后一脚回传。
完了嘛，头也不回就往前跑。所以一整场比赛看下来，因卡皮耶、萨里巴这两个不知道因为厄德高传的刀山球开了多少次大脚。2-3年前，厄德高在阿森纳还能灵光一现，送几个穿透性很强的直塞，但现在的威胁球啊，真的是差，只剩了把高球往禁区里蒙。所以今天的比赛，如果你从下半场打开电视机，对球迷就是一种折磨。阿森纳的反击打得极不流畅，纽卡斯尔那边呢，连球都传不准，甚至有种错觉，阿森纳压根就没想再多进球，多少个机会打门呀！要是咱们再细想想，连续7场的阿森纳都是现在这个样子。虽然这是争冠的关键战役，虽然阿森纳是赢了，但其实很无聊，只是一支状态差的球队战胜了一支状态更差的球队。简单说4个字：菜鸡互啄。像纽卡斯尔的引援维萨和埃兰加，这俩踢的什么呀？现在的阿森纳和曼城的竞争不仅要争3分，还得多进球，多进净胜球。可是阿森纳靠什么在运动战能取得进球？最后又是一场经典的苟住3分。而最大的问题也许就是厄德高，进攻上毫无创造力，也没有单兵爆破能力，传球都是无效的左右横传以及回传。所以阿森纳的赛季末阶段有一种踢到哪儿算哪儿的感觉。还有苏比门迪，看着就像一个影子后腰。虽然今天的苏比门迪抢断比较多，不像过去几场啊，要么不在位置，要么断不下来啊。今天还算他最近表现最好的一次，有点推进，也有点穿插，算是尽力了。不过也仅仅是勉强及格。苏比门迪的后场接球也很少能往前传，所以呀，阿森纳的比赛今天要是没有埃泽，那真不知道怎么办。脚法是真的好，踢曼城那场也是埃泽最有威胁。今天多亏了阿森纳的定位球教练乔弗里，埃泽的进球也是精心演练过的。上半场第9分钟，阿森纳的角球配合没有用挤地铁战术，哈弗茨一个回做埃泽世界波，最后毫无悬念，也就靠这一个球和全场的狗，阿森纳拿到了3分。现在看呀，阿尔特塔又要把心思放在欧冠半决赛对阵马德里竞技，另一方面同时又要想怎么跟曼城拼净胜球，真的是一心不能二用。现在全队磨磨唧唧。但今天的比赛看完呀，老 K 倒是觉得球员的问题更大。像今年夏天，我也知道阿森纳没钱，他们还要卖球员回笼资金。但如果假设啊，咱们苏比门迪这个位置如果换成水晶宫的沃顿，而厄德高能不能卖掉，就用埃泽打主力啊，或者像曼城那样再刮一个像切尔基那样的彩票。总之，如果就现在的厄德高这么一直待下去，阿森纳好像真没什么办法洗心革面。整支球队完全在进攻上没有任何创造性可言，中场的2个后腰又累。阿尔特塔又完全不信任中场的替补球员，所以许多时候导致中场出现了大片空间，这就是后腰的体能不够，覆盖面积不到位。除了厄德高，苏比门迪也是踢球啊，毫无创造性，太规规矩矩了，几乎都是回传和分边后卫，没有组织能力，持球的稳定性也一般，传出来的球基本上还蹦蹦跳跳的，队友接到老是不稳。好吧，也许我是想多了，总感觉阿森纳本赛季想夺冠悬。前面的节目老 K 也说了，阿森纳和曼城的最后的节目就像是互射点球。今天阿森纳不管怎么说罚进了自己这一个，接下来咱们就要看曼城对水晶宫和埃弗顿怎么打。再是涉险过关嘛，阿尔特塔总算是过了一关。而今天也是在酋长球场的英超比赛中，阿森纳第4次凭借前10分钟的进球，最后1-0取胜。但是最让人担心的事情还是来了，在比赛中2名主力球员哈弗茨和埃泽先后因伤离场，打了一场比赛就折损2员大将，尤其是最具创造力的埃泽。今天在上半场，哈弗茨是在没有对抗的情况下就受伤无法坚持，被泽凯赖什换下，看上去估计是伤到了腹股沟或者内收肌，世界杯又悬了。而下半场进球功臣埃泽也因伤离场，好在赛后阿尔特塔说他们俩可能都是轻伤，但现在阿森纳一线队的伤员已经达到5人，哈弗茨、埃泽、梅里诺、廷贝尔和卡拉菲奥里。但是几天后4月29日就即将在欧冠半决赛首回合客场对阵马竞，阿森纳阿尔特塔的最后冲刺啊，已经白热化。但我很欣赏他今天赛后的这一句话，他说呀，在阿森纳22年没有能够夺冠之后，我不指望通往冠军的道路会铺满玫瑰，周围伴随着美妙的音乐，现实就是会像今天这样，我们已经做好了对艰苦的准备。在英超联赛赢球非常困难，我们很清楚这一点。这就是为什么你会发现和往年相比，阿森纳现在获得的积分情况有所不同，原因就在于竞争是如此激烈，想要赢球是如此困难。不错，阿尔特塔这句话还真是颇具浪漫主义。不管怎么说，这最后的1公里啊，必须要咬紧牙啃下来。别说前面没有铺满玫瑰，就算是铺满了狗屎，
那么咱们枪手，咱们兵工厂必须要继续像这样用一个又一个的战术角球。就算咱们没有天罡38令，就算咱们没有少林108绝技啊，咱们就只会这3板斧。那么最后的4场联赛就这3板斧把它啃下来。但是有一点，程咬金也有3板斧，阿尔特塔别只有一招鲜呀，不能踢来踢去，最后还是用角球，对吧？说到底，同样是争冠，人曼城踢的球为什么就比打飞机还好看？同样是曼城球迷在享受争夺冠军这个过程，但为什么他们就不像阿森纳球迷那样每场比赛看得像长梗组一样？无论如何，就像大米先生赛后说的，虽然他已经累到不行，虽然他的表现发挥极差，但赖斯说，我们必须凭借外界干扰，阿森纳能走到今天这一步是有原因的，总是会伴随各种噪音，来自主场球迷、客场球迷、外界的人士，关键是要屏蔽噪音，相信自己的能力，那就是赢得比赛。我们会继续这样做的。好，反观曼城，今天对阵南安普顿，比赛打得非常艰难。曼城果然用了轮换，前锋首发了马尔穆什，2个前腰切尔基和福登，中场尼科冈萨雷斯、科瓦切奇和赖因德斯，后防线斯通斯搭档阿克，左边是埃特努里，右边是马特乌斯努内斯，一个典型的4-3-2-1圣诞树造型，但效果并不好，反而是南安普顿在第79分钟从左路将球摘到中路，阿扎兹转身轰入了世界波，曼城0-1落后。关键时候，曼城阵中的这些顶级进攻球星发挥作用，短短4分钟后，多库的强行射门折射入网，迅速扳平比分1-1。又是4分钟后，尼科冈萨雷斯的远射回敬了一个世界波，轰入死角，2-1淘汰了南安普顿。整场比赛，曼城70%的控球率，射门比26-4，角球比10-3，绝佳机会3个，却错失了绝佳机会3个，整整一整场都在错失机会。但最后在尼克的一脚神仙球当中，所有球迷释怀了。所以让1追2的大逆转，最后太刺激了，曼城的球迷是真幸福。而赖因德斯刘易斯留神，萨维尼奥、马尔穆什再加上福登，这5位真是一塌糊涂，不是在打飞机就是在射月亮。当然刘易斯留神已经很久没上过场，估计瓜迪奥拉也在悄悄地听咱们老 K 足球新闻的英文版，听着听着瓜迪奥拉应该是悟到了什么。好，接下来曼城将获得宝贵的休息时间，下一轮是5月4日英超联赛客场对阵埃弗顿。理论上曼城现在仍然有可能拿到3冠王，但是希望那几位演小丑的替补大哥好好看看比赛录像。萨维尼奥是浪带王，马尔穆什是浪跑王，赖因德斯是浪射王。换一个角度，赖不传，萨不射，福不图马飞机，这4位大哥再加上替补席上的留神刘易斯过去那种被斯特林支配的感觉又回来了。针对曼城阵中的4大天王或者说5大福将吧。赛后瓜迪奥拉说，你问我换下莱因德斯的时候我对他说的话吗？我说我想弄死他，因为他踢得太棒了。瓜迪奥拉的话点到为止，但大家都相信这里面只有半句话是真的，只是让你们猜是哪一半。好，至此瓜迪奥拉带领曼城是第5次晋级了足总杯决赛，此前4次决赛2胜2负，而他们接下来的对手将是切尔西和利兹联队的胜者。希望瓜瓜不要再整活了，过去的2次足总杯输球都是整活导致的。最近这几年曼城对足总杯的重视程度是越来越高。另外再让我们关心一下北伦敦热刺吧，今天的1-0靠第82分钟帕里尼亚才进球，终于终结了15轮不胜。第82分钟仍然是咱们英超的角球战术，最后由里沙利松主攻，帕里尼亚在禁区内的铲射破门，踢得非常精彩，就跟英冠的揭幕战一样。搞不好今天的这2支球队下赛季还真不巧就在英冠要碰上。所以今年英格兰足球真的精彩，夺冠区跟降级区都打得火热。热刺最后还送了一个任意球，真的就差一点儿，热刺的丹索差一点又成为了历史罪人。而比赛中最拼命的是热刺门将金斯基，整场比赛有2次扑救，直接人撞到了门柱，尤其是最后1分钟那个任意球的扑救，而且2次撞了门柱之后，他直接就爬起来，无缝衔接到继续的比赛当中，完全没有倒地疗伤。想想前不久在欧冠的低级失误，确实很痛，当时的那种愧疚和压力几乎就要把金斯基毁掉了。所以今天的奋不顾身完全是在赎罪。希望这2次不要命的飞扑和撞击，在带给热刺胜利的同时，真的完成自己的救赎。体育故事，关于足球的故事，能够战胜自己才是最了不起的。由于西汉姆联今天也2-1战胜了埃弗顿，所以34轮战罢，西汉姆联仍然领先热刺队2分。今天这2场比赛是同时进行，所以本轮比赛的形势跌宕起伏。
热刺一度在积分榜落后4分，但最后又一度凭借净胜球反超，可最终2场比赛结束以后还是落后2分。刚开场的时候，西汉姆联34分，热刺32分。随着热刺帕里尼亚的破门，西汉姆联36分，热刺34分。最后西汉姆联威尔逊的破门，西汉姆联36分，热刺34分。这样的过山车看得真是刺激。而未来最后的几轮最关键的试金石是利兹联队，倒数第3轮热刺打利兹联，最后一轮西汉姆联打利兹联，保级大战真的有意思。OK， 今天德甲这边拜仁慕尼黑是让3追4，上半场就被对方进了3个，可下半场强大的拜仁慕尼黑，雅克松、奥里塞、穆西亚拉和哈里凯恩分别进1个。拜仁本赛季在农夫联赛德甲的感觉，就无论对手怎么超神，最后赢的还是我拜仁。这就给接下来欧冠的对手大巴黎主教练恩里克出了难题，压根儿想不通拜仁到底啥水平，到底是上半场还是下半场。而比赛整体看下来，一句话，看奥里塞踢球真是球迷的一种享受。他今天就替补打了45分钟，比赛就拿下。本赛季他的内切和射门呀，仿佛就看到了当年那个光头罗本。甚至奥里塞如果保持这个状态踢到退役，最终他的成就肯定能超过罗本。他的技术特点，内切的角度更大，跑位更灵活，更能够密切的和队友传切配合，再加上头发更多，真是一个升级版的罗本。现在对这种超级新星老 K 就一句话，千万不要受伤，只要保持健康，年轻人未来就是你的。另外，在皇马获胜以后，今天巴塞罗那也是客场2-0喝塔费。打完这场比赛，在积分榜上11分的优势领跑。上半场补时阶段第46分钟，佩德里手术刀般的直塞，菲尔明轻轻松松的领进去破门。下半场第74分钟，巴塞罗那的防守成功，一个长传，拉什福德单刀破门。这个千里走单骑速度太快，对方的后卫毫无办法，只希望最后的国家德比，拉什福德能把状态打出来。现在关于他的买断条款，巴萨认为3000万太贵，所以许多来自西班牙的消息都说他基本不会留在巴萨。但今天罗马诺也强调，球员拉什福德是非常希望留在巴塞罗那。今天他下半场的替补登场也有进球，他对队友的态度很积极，对教练的态度也积极。主教练弗里克对他也非常满意，两人之间关系很好。可决定权最终仍然在巴萨手上。现在巴萨的态度是仍然希望和曼联重新谈拉什福德的租借，但曼联很坚持，要么就支付3000万欧元买断，要么拉什福德赛季末回到曼联，然后曼联还可以评估是不是卖给其他的俱乐部。所以这件事情没什么好说的，球员最后想要说服巴塞罗那，还有几场比赛的机会。好，轻松一下，看一下其他方面的消息。今天由于巴萨方面的亚马尔受伤，所以在西班牙的节目主持人公开指责说亚马尔缺乏职业精神。怎么回事呢？因为在受伤的比赛2天前，亚马尔当时在马德里举办的劳伦斯世界体育奖颁奖典礼上获得了年度最佳年轻运动员奖项，随后在社交媒体分享了一张照片，坐在返回巴塞罗那的私人飞机上，可小桌上摆着麦当劳快餐。所以西班牙的主持人说就在比赛前48小时，在凌晨的时候，他乘坐私人飞机抵达巴塞罗那，还饶有兴致地吃快餐。我认为这一切跟他的受伤绝非巧合，不是偶然发生的意外，更不是运气不佳所致的，这可能和他状态不佳、休息不足、自律松懈有关系。这种冒险行为最终导致了受伤的结果。这张照片可不是偷拍的，是他自己炫耀出来的。先不说那些讽刺或者开玩笑的话，这就是事实。他发点球的时候确实受伤了，而一个球员发点球受伤，这实在不可思议。哎呀，所以老 K 认为球星是真不好当，永远都有七七八八奇怪的人在外面说3道4。但是看咱们节目的朋友都知道，对他最近半年的表现，老 K 是非常满意的。走自己的路，让别人去说吧。最关键还是要做好比赛的时间管理，不能把自己太累着。另外，咱们曼联的传奇巨星斯科尔斯的女儿最近穿内衣出镜，拍了一个关于美妆的教程，身材只能说简直美极了。斯科尔斯的女儿艾里西亚配文写道：“跟我一起准备去打60分钟的英式篮球吧。”在这段视频当中，背景里还出现了一个只穿了内裤和 T 恤的男人。据说艾里西亚目前正在和真爱岛这个真人秀的明星阿约奥杜科亚在交往。在社交媒体之外，艾里西亚是一名效力于英式篮球超级联赛的职业球员。这种篮球老 K 在澳大利亚看过，就是没有篮板的一种篮球。但是篮球不篮球的不重要，咱们主要是打开视频学习一下小姑娘的技能和实力。OK， 这里是老 K 足球新闻，发自蒙特利尔的报道。
感谢大家订阅，感谢大家点赞、评论、热推和分享，咱们明天见。